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了啊！好，所以呢，因为我刚才想要把声音关掉，因为不能太吵，所以我先不放音乐了。然后我今天买了一个家具哦，你们看，保管箱，我买了这个烤箱、微波炉还有冰箱 ，yes。然后这个我把它丢掉，放进这个放进保管箱，然后这个可以放到别的地方，放到这里。不是，我爱斯提哆啦 A 梦，这就放在这吧，放在这好了，放在这里好。然后呢，还有烤箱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这边就先不管眼前这个全员处置的画面。哇塞，又多了那么多空间。这样，这洗手台。故事发生在国父他们拿到躲避球世界冠军后的时间点。这边剧情画面我就用3倍速快进。这天足球部经理和队员荣耀。因为其他队员都食物中毒的关系，所以想请他们代打参加全国大赛。于是国父就回归于这。这样子很整齐。不对，我觉得这样子好了。浮在空中耶！提出了同样报酬，然后这群血气方刚的高中生这样子。第一个对上的学校。这些要煮东西的东西都全放在这吧。一代的赛前设定比较简单，只有更换上场球员的设置。要什么？在登场的时候也没有办法调整。这边给大家概略看一下设置方面。面包机，还有一个面包机也放在这吧。这是优秀院的书呆子射门。算了，这样蛮分类。这边是放，这些都是放一些煮东西类的。然后洗手台类型的就放在这吧。还有个洗手台在这。你怎么啊？不是啊，刚才那个洗手台，我又被坑了。坑啊！好，来，我们这边都排这样子，感觉没有声音又很无聊看这样分类好了。煮东西类的洗手台类，还有烤箱类，还有底下煮饭类，然后桌子的。掉水里了啦！没有。好了，没有。你这样不会往后倒哦。这场比赛过后就会有原足球部的归队，在赛前设定那边就可以跟他打。我没有踩到水哦。这样，咱们，我看，哎呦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去报复哪一个人？往后倒啊！不是这样。后主名字拿了一起自己的飞机头。话说国父也是飞机头，踢完球都不用整理一下。后面美沙子味道的话都是这几句。直接走路不就可以了？他脚比较短，你是怎样？多高他多高？第4场是狩猎学院，我还可以快速对手就比较难度。哇，简单来说就是正面对战，我还可以更快速哦。对方使用的是土管炮射门，是巨星一小段时间后快速爆发的强力射。到2代他们队的岩壁会加入我，不过2代土管炮射门速度就慢了很多，威力也很弱，是个洗白弱3分的概念。我觉得我可以从这里手的关系，所以热铁队就是一副不甘心的模样。到时候比赛中场吃火锅真的不要紧，正常来说会消化不良的吧？我报复完了。打赢后就会有1名足球部好嘞。第5场是基本经验。好，就这样子排好。然后呢，等一下还有冰箱。我觉得这个好可怜啊，我想要。
我想要把它放在这，放在这旁边。不要说了。江户华高校。然后微波炉、烤箱跟冰箱。哇！这边还是非常趁虚而入。中场时正在进行消防演练，是说比赛就然后烤箱，烤箱，烤箱，你们觉得烤箱要放烤箱的上面吗？还是要放哪呢？我觉得放这里好了啦，而且这边空空的，感觉很奇怪。而且那边桌子已经有2个东西放了。好，这样子很外面。这方块有什么用？我可以玩你的手机吗？不行，装可是我的手机没电了。好啦，等一下就好。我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可以买的。我知道你们在练习水钓，但鱼缸里面好像没有东西吧？等一下哦，这有什么东西可以买？这是超薄冰箱，比较好，太贵了。啊！爸爸就捏我脖子，对不起，哥哥。不客气，没关系。刚好录下来。这个冰箱，迷你冰箱。来看哦。这可以打开了吗？好吧，好了，拜拜。等一下，我先测试一下，这可以吗？哇塞，哇，这可以耶，太好了吧！这不错。上面好像可以烤东西。跟上面不是，等一下，我觉得这个好像有点难。我烤箱放中间，好，这样子，我来测试一下。学，这样子就比较好点。等一下，原来是乐高，有上一期的那个，好吧，没关系。然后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拜拜啦！希望你们能订阅，好，拜拜，点赞哦，加点赞，加关注，好，拜拜。